这么晚上怎么还不睡啊？你怎么吃上馒头了？我去给你做吃的啊。我们离婚吧。你说什么？我要跟你离婚，我已经找好律师了。开什么玩笑？你是不是发烧了？别动，没跟你开玩笑，我就是通知你一声。从这天以后，顾小玲依旧忙着她的事业，除了离婚两个字，她什么都不跟我说。我再三追问，她完全不理我。不管是手机、电话、QQ， 能拉黑的都拉黑了，干净利索。在家里，我就是透明的，就好像我们的婚姻从来没有存在过。就连他的律师，也永远只有一句话：房子、财产、车子，什么都不要，只要甜甜。你是觉得跟我在一块生活不幸福吗？我姓顾，你姓蒋，我们两个都不幸福。喝口水。谢谢。7月8号之前，顾小姨受过什么刺激吗？7月2号那天晚上，顾小姨在家打电话，不小心踩到了电话线，她摔倒了，脑袋磕在了橱柜上，当时就晕了过去。我打了120把她送到医院，经过一番检查，医生却说没有任何问题，接下来的两天也没有任何异常，所以我才放心的去外地出差。可回来以后，她就变成了这个样子。我已经无法用理智去分析判断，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你说命运为什么如此捉弄？这么好的一家三口，说离婚就要离婚了。你说这个顾小艺，他在直播中性格这么开朗，这么热情洋溢，他为什么生活当中这么狠心呢？这个世界上知人知面不知心的人太多了，所以才会出现负心汉、不孝子，还有专抢闺蜜男朋友的小三儿。我说教授，你最近说话怎么阴阳怪气的？你这邪火是冲谁发的？我可没招你啊，叶子属于咱俩公平竞争。话说这个顾小艺会不会是脑袋磕到了这个橱柜上以后造成了轻度的脑震荡？哎，真的啊，有这种情况，有的人脑袋被撞了以后，表面上看什么事都没有，过了几天忽然突发昏厥死亡。这顾小艺要是这样的话，这蒋木然得多伤心啊。这种概率还是很小的，你比如说你吧，你脑袋也被磕过，这不活得好好的吗？我脑袋什么时候被磕过了？我想想啊，据我分析，应该是你进公司之前出生以后，而且不止一次。真的，你恩空，你为什么一直都在看这本书啊？有什么内容吗？你们知道蚊子的存在对自然界来说有什么样的意义吗？如果自然界中缺少了蚊子，就会导致大型动物的过度繁殖，从而使得能源枯萎，影响其他动植物的生存。而蚊子可以给这种大
型动物以致命的病毒一个一个杀死，来平衡整个生物链。这是典型的低端生物反作用于高端生物的例子。想不到段段胡说八道的能力绝对一流啊！这不是胡说八道，这个世间任何的存在都是有道理的，不管是夫妻还是情侣，其中有一方有情绪一定有他的原因。据研究表明，95%的离婚夫妻都是因为性格不合导致的，可是每一对深究下去都不只是其中一个人的。你说的太对了。你说，自从咱们事务所开业以来，确实有挺多人不信任咱们的。但是像这次这样，在接触咱们之前就把咱们调查个底儿掉，这真的还是头一回。我不知道你们是什么感觉啊，反正我感觉挺不爽。而且，那个蒋默然他在说他和顾小艺之前的事儿的时候，他说的那么仔细，他甚至连几月几号甚至几点都能说得出来。你说这种人能是善茬吗？老大，蒋默然的分析能力和归纳能力都超强，大部分理科男和 IT 男可能不太懂得浪漫，但是在生活当中绝对是一个好丈夫。蒋默然从坐下到离开3个小时，他几乎保持着一个姿势，而且一动不动，证明他在生活当中是一个对自己要求非常严苛的人。那他是不是对另一半也要求严苛了呢？哎，默默，你这分析能力见长啊，这脑袋没白磕，真的再磕几。作为你们的准老板娘，业务能力当然是要有的喽。准老板娘，坐。谢谢。又来了，骂死你！何总，开心吗？开心。几天以前，我还在报社写的有的没的一些破稿，突然之间，我就变成分手大师了。还有一个，每小时只收5块钱天才助理陪我喝酒，我干嘛不开心？开心怎么办？开心就喝，让枝头最后的果实饱满。催他们成熟，把最后的甘甜压进酒里。此刻没有房屋就不用建造，此刻谁孤独就永远孤独。来，敬孤独一杯。敬孤独。等会儿，你说的不对，世界上没有永远的孤独，没有人可以像孤岛一样在大海上独居，每个人都像一块小小的泥土连接成了陆地。你不孤独，你有你妹吗？于老师，你很阴险哟，灌我这么多酒居然说到重点了。来来来，说。看啊，你姓贺，他姓周，你们俩是同父异母呢，还是同母异父啊？我爸跟我妈离婚之后娶了别的女人，上了周末。我跟我妈姓贺。那你妈？你妈？你说说呗。
娶一个坚强的女人。